总之呢，各种因缘际会，David 爸爸抓住了最佳时机，把 David 妈妈送进了看守所里。如果应对失措呢，就会判刑。我爸呢，就给 David 介绍了一个很好的律师。David 经过咨询呢，也受到了很多的启发。但是问题来了，他奔波了一天都执行不起来，看守所进不去，也递不进去消息。David 妈妈呢，找的律师也是 David 爸爸的人，公司更加进不去。David 爸爸早就吩咐保安把 David 拦在门外，所以呢，David 只能靠威胁逼他爸爸出来见面。但是他爸爸呢，根本又不接受威胁，还反过来威胁 David 放手，否则的话，父母双亡。瞧瞧你们，这一个个的德行。我是真的好闷恩怨，谁不爱追啊？我都没心思看书了。然后呢？我原本以为只有我没有良心，原来你们一个个也都是喜闻乐见啊。不过呢，我还是担心 David， 太大气了。得，刚才差点吓死我，我以为你出什么事了。你回去转告 David， 以我从小在家实干加巧干的战斗经验来判断啊。David 这种刚回国的，完全不可能是他爸这种身经百战的先生的对手，除非你爸妈出手。真真爸妈根本没有理由帮这个忙，而且他爸妈有分寸感，顶多就介绍律师了。你就跟着你爸妈做吧，准没错。至于 David 的话，那毕竟是亲生父母嘛，你怎么办呢？只能操心到底了呗。你没有心情玩过山车，不会是因为你爸妈那边？我妈这一胎怀得很辛苦，昨天晚上血压突然飙高，送急救，但因为有胎儿在嘛，所以只能保守治疗。医生呢是建议她提前生产，可是我妈和我爸死活都不同意，非要等到足月自然生产。但这样的话对她身体危害是很大的，我怎么说我爸也不听。但这种事情不是一个电话、一个微信能解决得了的，你还是要准备好钱跟假期。在我妈眼里，不管我多能干，她都更相信电视里天花乱坠的广告，甚至连电线杆上的狗皮膏药都比我可信。你觉得呢，真真？啊？哎呀，你为什么要问我呀？我现在也是当局者呢。哎呀，你每次都能让我通透。从你的描述中听不出究竟是因为什么原因而高血压，是持续的还是突发的？目前的医疗手段能够到达什么程度等等？如果这些都不明确的话，那你爸爸为什么要听你的呢？但是我也是网上查了很多资料的，反正钱和假期我肯定备好，防患于未然呗。结案了？没有。我主要想不明白，为什么我爸妈就不愿意听医生建议？你说这胎儿也有8个多月了吧？按现在的这个技术啊，医疗水平来说，你引产下来，其实对小孩未来的健康也不会有什么影响。而且我妈又是高龄产妇。你说再熬1个多月，是时时刻刻有生命危险的，一边是小挫折，一边是生死问题，你说怎么选择？概率吧。你现在也无法知道危险的概率究竟有多高啊，你让人怎么采信？而且大多数人呢，都是那种只要没真正要命，还是会保守的走原来的老道路。这么说来，那是我冷血了呗，太冷漠了。你还不能这么想，你再热情也不能跟十月怀胎的感情相媲美啊。对。孤立感。我对我那恶贯满盈的爹，我还时常纠结理智情感呢。好想了解一下我家那边混战的进度。彼此彼此。我爸妈一边对我弟弟嘘寒问暖，另一边跟我要生活费呢。
怎么一股塑料味儿？哎呦！我来！自己什么情况不知道吗？这么沉在哪？没事儿。什么东西啊？窗帘啊？在睡觉呢。都几点了还睡觉呢？嗯。哎，对了，我看门口都挂满了，这晾哪儿啊？嗯，反正这外面阴干，跟屋里也差不多，就放屋里晾呗。哦，也行。什么声音？洗衣服呢？又洗澡啊？这一桶也洗不完，太重了。我谢谢你啊！来，好了，这么点活我不需要你们俩帮忙啊。没事，慢点。OK， 那你来吧。我来，你帮我把灯打开吧。好。我呢比较喜欢阳光，不喜欢那么黑暗。哎，我琢磨着，嗯，要是我住在冰岛的话，要赶上冬天，这黑天这么长，我天，我肯定抑郁啊。能，啊？你闻着吗？什么味儿？烧塑料呢？我闻到了，我也不知道哪来的味道。哎呦，这种楼啊。通风换气啊，就先天性残疾。嗯，你看这楼道，这窗户都堵得严严实实的，这哪家哪户烧个菜什么的，这味儿都跑不出去，全在里面晃悠呢。嗯，哎，我想过了，我们以后买房子啊，要买那种南北通透型的。嗯，咱们就守住自个儿的小家，让别人家那些臭味儿无法渗透。好吧，行，好。哎呦，看不见啊！看不见啊！哎，红红，哎，来，拿那台灯过来，哦、你照一下。哎呀！哎呦！哎，好。能看见了吗？妈妈，你这边。啊，这边。这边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一下，那先。啊，好了，可以吗？哎呦 ，OK 了。怎么了？不能好好说话呀、啊！这一打一闹的啊，家里还有孩子呢。妈，这妈，什么味儿啊？妈，你们进去吧。哎呦我天哪！怎么了？这怎么洗衣机冒烟了？你看看啊！怎么了？看，这洗衣机冒烟了！哎呀我天哪！哎呀，哎，洗衣机冒烟了！哎，小阿姨。你把那个排风扇、油烟机打开呀、啊！你别愣着了，这么大烟！你喊什么喊？没电了！哎呀，真的是！这怎么了？哎，洗衣机烧坏了。是不是我刚刚挪那台灯的时候电线短路了？去找个物业来修。你说你也真是的，这种洗衣机你怎么也不知道？这洗完一桶要冷却一小时再洗第二桶的嘛，你不停的洗肯定要烧掉的呀！这没有常识太可怕了。我没想到。你现在跟我说没想到了哦，这口头禅用我身上了是不是？好了，我不说你了啊，你能不能把那个门开一下，窗开一下，通通风啊，都是烟呐、啊，别愣着了。哎呦，你别站在这上面了，刚洗干净的，你这不脏了吗？白洗了，你坐下好不好呀？你别坐这儿了，这有风，那么冷天，你感冒了怎么办呀？你还怀着孕呢，不注意呢，真的是。哎呦，好了，不哭了啊！哭什么哭啊？哭什么哭啊？闹死嘞！我不说了吗？闹死了！哎呀。先回屋。